你不会安心，你只会更没安全感，你绝对不会安心的。哦、是哎，你知道越多前女友的事，你只会越不开心。女生真的不要自己骗自己，八卦，对，就是想知道说、啊、他们以前怎么样，然后就开始比了，把前任变成大魔王的是你自己。每次我收到这个问题，我都会直接给他一句：你很缺朋友吗？然后很多人就会清醒了，哦，是不差一个朋友，干嘛一定要？是啊，然后这个朋友老是让你五味杂陈，这个朋友老是提醒以前一些的有的没有，不管好的或不好。我个人自己是觉得，我不会把你当朋友，你就是永远是我的前任啊，嗯、你不会是我的普通朋友啦。嗯，我们就是曾经有那些关系，怎么可能会是普通朋友？那你说保持一个点头之交，或是有个小小的联络，例如什么节庆，就是讲个新年快乐，什么什么表面功夫的朋友，这样 OK。嗯，但是如果分得很不愉快，当然就封锁了。哦，对。都分得不愉快了，你还要当什么朋友？我遇过很多女生是明明就是被劈腿，然后分得很不愉快，然后还在犹豫要不要跟她联络，然后生日还要不要祝她生日快乐。我想说你是怎么了？你是怎么了？我以前就是这样啊。对、嗯，可从头到尾我就不会跟我新男友聊我的旧男友啊。我问你呢？他问我，我就点到为止，不用跟他讲细节。他开心吗？他想听吗？你想听吗？你想听你男友讲他前女友的细节吗？哦，我女友前女友就是都，他也很喜欢吃这道菜。哦，不太像、啊、跟你一样，他都喝全糖。他也很喜欢染头发染这个色。你爱听，你骗谁啊？是啊。那你为什么要跟你现任男友一直讲你前男友的事啊？不管好或坏都不要讲。那如果说啊，你怎么跟上一任分手的？就讲事件，不要讲人，你就可以说是什么事。嗯、可是如果是不好的事，或例如是你自己很没原则或什么，那都不要讲。哦。就说就后来就不太适合啊，或者是就后来就怎样，就不要说啊，就啊，他就劈腿啊，然后就原谅他，后来他又回来，然后我们怎么干嘛跟他讲这些？加分吗？他只会觉得你被践踏、欸，他觉得我很可怜啊。可怜加分吗？他会同情我啊，哦，心疼你，对，很会，然后会更爱惜我之类的。不会，真的、哦，不用用这个去换感情。哦，对，我们不用示弱去换感情、嗯，我们都有错误的过去，可是不用这个来换新男友的感情。嗯，你不会安心，你只会更没安全感。你绝对不会安心的。哦、是哎，你知道越多前女友的事，你只会越不开心。女生真的不要自己骗自己。是我的话，我如果想了解他以往在感情里面的一些价值观或选择或在意的点，我可能会问说，那你之前的感情啊，嗯，有没有什么点是你觉得你之前的感情，嗯，我不会问你跟那个人的 detail 是哪一任，不重要，你也不用跟我说，那你到底知道要这么多要干嘛？对了，现在他问我，我也答不出来。是啊，八卦，对，就是想知道说、啊、他们以前怎么样。然后就开始比了，那可是他现在都没有对我这样，他之前都会对他怎样？对啊，他之前不是都说他圣诞节会送他什么？怎么我都没有？把前任变成大魔王的是你自己，会不自觉一直联想。对啊，所以男生我跟你讲，不要跟他讲。对，你要自己不要讲，不要女生问你就一直讲，就像刚刚小编那边，哦，我就好奇，我想知道，没有什么别的意思啊，鬼嘞。可以改变他，你为什么要浪费你的青春改变他？十年八年，他到底有多好、啊？对啊，也不怎么样，但我不怎么样，你干嘛浪费你的人生？你不能直接找一个好的吗？对啊，我们不是圣母玛利亚，我们不用浪费我们的人生改变他，拯救他要做什么？老是爱上渣男怎么办？老是是什么意思啊？是几次啊？三次，连续三次，连续三次，怎么会这样？对，好惨。而且重点是我一直交过三个。哦，每一个百分百，哇塞！不过每次只要有人跟我说爱上渣男怎么办，我都会安慰他，没关系，我还嫁给渣男。哦，对，所以也没就对，所以也还好。好，那我们就来探讨说，每次都爱上渣男怎么办？我应该先问你一个问题，就是你对渣男的定义是什么？我自己遇到的渣男都是做那种问题。好，那我觉得我想要反问你，就是这些男友是不是有共同的特质？你一定不可能知道他是渣男却要跟他在一起嘛，但他们却全部都是的时候，你就要去想，那是不是因为他们就是刚好是你喜欢的类型，你知道吗？你自己去找他们的。大家说什么渣男吸引机，可其实是你自己去找他，自己去找他。那因为他的类型就是你很爱啊。其实我觉得有一点像是我很靠感觉，就是谈恋爱是感觉对了就在一起，然后也不会。可是你为什么都只会对渣男有感觉？就是那种男人都坏的。对，有没有听到？因为渣男就是有一点坏坏的特质，那这种特质有些女生就特别爱，比方皮皮的啊，帅帅的啊，坏坏的啊，要理不理，要回不回啊，欲擒故纵啊，然后他可能很会玩，什么很会玩，比方他知道什么哪边好玩好玩，他就带你去，他懂好多、哦，开了我的眼界什么，然后又很会讲话，很会撩，收收放放，让你觉得哇，小鹿乱撞。其实是你喜欢啊，对啊，其实是你喜欢他、啊，你喜欢这样的男人。那我不能说这样的男人都是渣，我只能说渣比较多就是这种，要不然他渣怎么渣起来？他说我整天在家打电动的宅男，他要怎么渣？也没有人可以让他渣。所以不是说这样的男生一定渣，只是你要渣，你可能通常要先这样。可是这些条件刚好你都喜欢，你喜欢上这个之后，你就不看他别的，就眼睛，你知道被一种东西勾到。这样他眼光有问题，还是
他的特质吸引。我分开三个阶段讲渣男好了。第一个阶段就是你选的时候，你选到渣男嘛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就是你相处的时候，你又没发现他是渣男嘛，因为你眼睛闭着啊，只看到美好的一切啊。第三个，中间如果已经有蛛丝马迹，你死不分手嘛，你非得让他劈腿，他把你甩了嘛。所以这个叫做前中后期。那所以其实我们可以在头的时候就滤掉渣男，可能他有那些特质的比较容易是，那你就要再观察一下。我没有说他一定是，可是他可能有机会是，因为他就很会撩妹。那很会撩妹难道是怎样？没事在家练出来的吗？当然不是，但是实战经验啊。不然呢？他每天看小说就会了吗？当然不是啊，当然是经验值啊。那他会这样撩你，他也会这样撩别人，而且他可能很常这样撩别人，他一次撩8个啊。那你只是8之1而已，你为什么就没有看到这一点？你就很快的投入陷入，就被他撩到了嘛，就得手了嘛。好，得手了，撩到了之后，过程中又不去看他过程的那些问题，比方他可能就是他都会消失，联络不到人，不知道干嘛。不然就是跟女生不避嫌，女生朋友超多，然后一下跟谁出去，一下跟谁出去，然后都说没有就朋友，因为你以前也是这样被拔来的啊。可是你这个过程你都不管他，你就觉得不会怎么样啊？你会，为什么他不会？他也是这样拔你的不是吗？你搞不好也是被他前一个劈的啊，只是你不知道而已啊。对啊，然后结尾为什么刚讲结尾很重要？就是那你在这个过程中发现很多蛛丝马迹，就是他会骗你，然后他已经消失好几次，然后不接电话，可能甚至你看到暧昧简讯或什么有的没的，或者是从很热恋然后变成冷淡期，突然找不到人了，态度都变了，这个过程的转变其实很明显。可是你在这种过程中你都不分手，包含可能抓到暧昧简讯还是不分手，你宁愿在那边跟他一直吵一直闹，非得到最后抓到他已经是劈腿你才要分。那这个三部曲就是你知道你自己的 SOP， 不是他的问题，是你没有一段要停损啊。那如果他说他下次不会了，所以我在他下次不会了，为什么还有下次？下次会的时候也来不及啦。对啊，真的就有一九二吗？我觉得当然一定有些人是真的被你抓到之后，他为了要好好跟你在一起，他真的不敢了，因为他知道你会跟他分手。可是这真的很少，10个有没有1个啊？大部分都是啊，就再道歉就好啊。你知道渣男的逻辑是什么吗？就是他就一直跟你道歉，一直安抚你，然后请你吃个大餐或怎么样，然后床头吵床尾和嘛。好，他就知道你不会分手，那下次他就再这样，直到你要分手为止。他能骗你多久是多久啊？那你要分他也没差。如果吃不到外面，他可以回来找你。反正他都有，他就一直放着，直到你们主动离开我为止。但我都不主动离开你们哦。那你都要到这样，你才要走啊？你都不在前面那些部分，就觉得算了，先停损。女生最主要就是不会停损啊，除非你刚好遇到浪子收山的那个 moment。可是你怎么知道他到底哪个节奏要收山？你就是他前面节奏的一个而已。可是他如果说他就是啊，我这一次就是浪子收山。他跟你说这句话，我说如果他这样跟我讲，我应该要相信他说哦，好，他真的是对我很认真。我要不要相信你？不是看你现在跟我讲的这一分钟这一句话，是你跟我讲完之后你的行为。你跟我讲完之后，你就根本没变的时候，我为什么要相信你？你为什么要被他那句话绑架呢？他明天又消失了，那你理他、啊？怎么这么好骗啊？可是他追我的时候，他就很认真啊，然后很在一起都不变了。那变了，你可以走啊。Hello， 对对，什么意思啊？你没有脚是不是？所以啊，不是渣男的问题，渣男本来就很多，是女生也不走啊。你们不停损，懂吗？他怎么坏，怎么烂，怎么骗你，就是不走。你非得他劈腿你才要走，甚至很多人他劈腿也不走哦，我相信他，我原谅他，然后要被劈几次，一次两次三次受不了才要走。我还跟他说这是人之常情，什么意思？我就跟他说哦，可能有时候会瞒上别人，没关系啦，这样。哇，这个，我告诉你，渣男就是你们这种女生养出来的，因为你不分手，你没有底线，那他也觉得反正你都 OK 啊，那我干嘛改？他甚至会发现很多女生都这样，没差，反正他们不会生气，他们也不会走，哄一哄就好了啦，超好处理的。要他不渣，不可能吧？对啊，所以女生真的不要一直怪说渣男怎么那么多什么的，你知道吗？就跟冠老板一样，冠老板为什么那么多？因为你不离职啊。一样的问题，那些人是存在的，但是你可以不要去找他。那不小心找到了，遇到了才发现他是，你可以赶快闪。你又不闪，然后就一直骂他说为什么冠老板那么多，为什么渣男那么多，你为什么不走？我跟你讲，他请不到人，他就不敢惯了；他追不到妹，他就不敢了。可是没有多的是人，三等他一直进，他当然啊，他为什么要改？他又没有损失，他不会改。对，所以不要都怪这些人为什么要这样，他们就是这样嘛。那可是你可以不要被他这样啊，你为什么要被他糟蹋？你可以不要被他糟蹋。那有没有可能我可以改变他？你为什么要浪费你的青春改变他？10年8年，他到底有多好、啊？对啊，年轻不怎么样，但我不怎么样，你干嘛浪费你的人生？你不能直接找一个好的吗？对啊，我们不是圣母玛利亚，我们不用浪费我们的人生改变他。拯救他要做什么？对啊，你去找一个 OK 的人在一起度过美好的恋情。为什么一定要找一个人，然后苦苦相逼，然后一直被他欺骗，然后只觉得我一定可以改变他，关你什么事啊？真的是关我什么事？关你什么事？那是他的人生，他要怎么玩他家的事啊？他要玩到民国几年才要收山，那是他家的事啊。
遇到渣男就是立刻停损，赶快离开，不要再想说不行，我现在已经跟他在一起多久，这样很浪费青春，或者是不行，我觉得我可以改变他，或者是可是他这样子就现在可以跟那个女的远走高飞，这样我不划算，不甘心，不放手，何必呢？立刻放手才是最没有损失的。但是我有时候可能没有，你看看，但是 but 一大堆，我就是三个都这样嘛，然后我有一天就想说是不是我不够哦，开始怀疑自我，觉得是我的问题，对，然后是不是我就是条件不好啊？我知道有些女生是这样，是不是我会不被珍惜是我的问题？对，为什么人家都不珍惜我？我朋友也说我要自己要想想，我是不是交往的过程中有没有就是给他压力啊什么？给他压力？什么压力啊？你朋友是他朋友吧？有什么压力可以说可以不用劈腿？可以沟通，而且也可以跟你分手，也还是比 不跟你说然后劈腿好啊。什么压力都没说，因为我压力很大，所以我要劈腿。这什么逻辑啊？所以我不应该要怀疑自己，其实就是他的问题。应该说你要怀疑自己的眼光跟过程中为什么不分手，跟都要人家劈到最后你才要走，而不是怀疑我是不是不好，人家才不珍惜我，是不是我给了他什么压力，他才要用这样释放压力？你怀疑自我的点错了。可以学习眼光跟观察力跟停损跟抽身的能力。那我下次要怎么避免？选呐、啊，很会撩的就先等等，然后很会玩，交友广阔，朋友很多，或是很多的夜生活，或者是交友圈比较复杂，还是说身边本来就环绕着很多女生朋友，然后不懂得跟你们女生朋友拿捏距离，他不是不懂，他就是要这样啊。对啊，然后让你觉得我本来就这样啊，啊你不就也是这样把到的？你就要去想他怎么样对你，你都不会是唯一一个，每个都这样的时候，你 OK 吗？